今天我們打算暫時放下沉重的行囊，啟用 MY-81日券，穿梭在植物園、古剎與海濱之間，展開一場視覺與心靈的療癒之旅。第一站，我們來到牧野植物園。這座園區是為了紀念日本植物學之父牧野富太郎博士，但對我們來說，這裡多了一份特別的溫度，因為它與台灣有着深厚的淵源。走進圓形中庭，耳邊傳來陣陣沙沙聲，那是隨風起舞的竹林。令人驚喜的是，這竟然是台灣原生種的桂竹。100年前，牧野博士曾踏上台灣寶島，並在嘉義調查時發現了台灣特有的愛玉子。看着園內精準計算花期的植物標示，心中不僅讚嘆園方的用心，更有一種跨越國境的親切感。這座佔地8公頃的園區處處是寶，廣闊的溫室更是色彩斑斕。而且有趣的是，古老的便路道其實就穿過植物園。如果你不想買票入內，也可以從外圍繞行前往下一站竹林寺。原以為照着櫻花情報，行程後期才能賞櫻，沒想到今年東京櫻花提早開花，也帶動了高知的花期。我們就這樣碰巧遇上了竹林寺櫻花滿開的盛況。第31號林場五台山竹林寺被譽為高知的學問林場。此時的它簡直就像一幅濃墨重彩的畫作，滿開的櫻花如粉色雲霧般籠罩，襯托着寺內蒼翠的綠風。那座鮮紅的五重塔在繁花間若隱若現，清幽靜致的氛圍讓絡繹不絕的參拜者都不自覺放輕了腳步。竹林寺依山而建，供奉着象徵智慧的文殊菩薩。在這裡走着，心靈仿佛也跟着平靜了下來。接着，我們來到海拔82公尺的第32號林場禪師峰寺。這裡地勢居高臨下，是俯瞰太平洋圖左灣的絕佳據點。山巒的靜謐與海風的輕拂在這裡交匯，沿着山路攀登，映入眼簾的是雄偉的不動明王岩壁。在這裡，我們遇見了一位驢友，原本只是簡單寒暄，沒想到聊起夢想與行程竟然一氣投合，聊到差點忘了時間。結果，為了趕上公車，我們這群遍路者在寧靜的山路上演了一場急速狂飆，幸好在最後一刻成功達陣。這或許也是遍路的一種修行吧，學會如何在放鬆與緊湊間切換。午間，我們來到著名的貴賓海港，湛藍的海景旁，剛好有一場德島傳統的阿波舞表演，舞者們輕快有節奏的舞步，仿佛把我們這幾天的疲累都隨之律動而消散了。但今日最難忘的一幕發生在前往第33番雪溪寺的路上，一位當地居民特地停下機車，攔住我們，從車廂拿出一盒精緻的糕點，一一送給我們每一個人。那一刻，大家都驚呆了。這就是四國遍路最動人的文化——御接待。這份溫暖的善意，源於當地人對弘法大師的尊敬。幸好我們早有準備，趕緊拿出預先備好的阿里山與天然茶包作為回禮。當日本阿北的甜甜蛋糕遇上我們來自台灣的茶葉，那份陌生人間的溫暖交流，讓今日累積2萬多步的疲累，瞬間化成了甜美的回憶。這就是遍路者所說的善的循環。抵達第33番雪溪寺，門口佇立着俳句詩人種田山頭火的名言：“人生即遍路。”這句話意指人生就像這場朝聖，充滿坎坷、起伏、晴雨交替。真正的目的不在於終點，而是在過程中修煉內在，體悟無常。雪溪寺緊鄰公路，對遍路者非常友善，寺內甚至還有販賣在地農產品、古色古香的木造大師堂與本堂，散發着歲月的沉穩氣息。站在這裡，回想這4天的腳步，心中對這句話有了更深的體會。從牧野植物園的跨國情誼，到路上不期而遇的甜點驚喜，高知正用它獨特的人情味，溫柔地包裹着我們的修行。明天，我們將繼續在高知前行。如果你也被這份御接待的溫暖所感動，請記得訂閱並分享我們的故事。我是阿舍，我們明天見。